我的吗？这正义两个字从你钱顺风嘴里说出来，我怎么那么瘆得慌呢？你瘆得慌，我都瘆得慌。不对，怎么了？你这里边一定有事儿，你肯定有事瞒着我。你说不说？你不说这事儿我不管啊！别！我说，我也不怕说，我就是看不惯他，包狗的那个，就说你呢。我不光看不上他，他全家我都看不上。大姐夫啊，我跟他爸爸做的是一样的生意，我都谈了半年了，辛辛苦苦谈了半年呢。他爸爸昨天把合同给签了，有这么做生意的吗？啊，严重违反经济道德呀！这是。明白了，钱顺风啊，哪有你这么做事的啊？你对人家爸爸有意见，你去找人家爸，你拿人家闺女撒什么气呀？啊，你说你哪有你这么干事的？你像个老爷们吗你？啊，王小庆，听明白了吗？他拿你当枪使呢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了，二姑父，我跟你在一块待时间长了，早晚得歪。没事，你大姑父给你挣过来。大姑父，我算明白了，你这叫公报私仇啊！怪不得我爸抢你生意呢。啊，我一会儿就告诉我爸，以后把你生意全抢了。你还好意思说这话？我为什么不直接找你爸去？我觉得你爸爸岁数大了，我怕伤害他。哎，你要这么说，我跟你没完啊！我先跟你没完。赵经理，你跟我没完。我先跟你没完。哎，不讲理了你还？哎呦，卢总，哎呀，卢总啊，你看你这么忙，您怎么还来了呢？来来，快坐着，快坐着。我一进家门啊，他妈就告诉我了，为这事儿呢跑这儿来了。我不放心呐，这孩子脾气不好，我怕他一会儿跟别人干起来。不会不会的啊，他们已经干半天了。啊，爸，这不怨我，他还有他，哎，他们俩合起伙来欺负我，他们不仅欺负你女儿，他们还踢你孙子。啊，踢我孙子？孙子，告诉爷爷踢你哪儿了？哦，踢小肚肚了。啊，小肚肚，爷爷给你报仇啊。爸，过来，就是他，钱顺风。哎呀，你个臭小子，你还生气呢？啊！钱经理啊，是这样的，前段时间呢，我出差不在家啊，我回来以后呢，公司的人给我汇报了啊，说抢了你一单生意。我一了解呀，这单生意啊，是一直都是你在做，我代表公司向你道歉啊。哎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后边啊还有一单生意，比前面那单生意还要赚钱，我把它让给你了。啊，虽然我们不经常见面，但这次的会晤，我觉得你这个人很正，是吗？哦，不光你很正，你培养了一个女儿也很正。哎，你刚才怎么这么说了？哎，我一直都是这么说的呀。爸，哎，老爷子，你看这位年轻人，他把你女儿的狗打了。你的女儿并没有怪罪他，一直在给他道歉的。二姑父，闭嘴，坐下。女士，你看看你的狗没有事吧？如果有事的话，我愿意带他去看病啊。哎，医药费我都报。这可是你说的。我说的，我说的。好，我们家狗啊，在我们家跟我地位一样，我月工资20000。这样吧，我给你打个折，你就赔我25万吧。行了，闺女，怎么过不去了？啊？得饶人处且饶人啊！你说，他踢了你儿子，那他怎么不踢你老子呢？可见你儿子呀也有不检点的地方，啊！再说了，我们公司有错，抢了人家的生意，你说他能不急吗？狗急了还咬人呢，是不是？刘经理，哎，我说的对不对？对，我确实是急了。但我也得说你两句啊。你说你一表人才啊，堂堂正正的一个企业家，是是是是、哎。你说为这点事儿，哎，你跟个小狗过不去，啊？这我也有错，我也有错。怎么样？这事儿 没事了，没事了吗？圆满解决了，没事了。这样多好啊！对对对，刘总啊，做生意讲究是个诚信，是街坊邻居讲究是一个和睦。对，其实遇到事儿以后，大家各退一步，多说一声对不起，多说一声没关系，不就过去了吗？对对对，当然，有些个别人没事找事儿，生怕天下不乱，这种人一定要把他揪出来。对对，这种人必须揪出来。谁呀？你们说是谁？街坊邻居？
说别人对得起你吗？啊，就你在这中间捣乱。我问你，误会。王小倩到底被狗咬没有？王倩啊，王小倩咬了啊，咬了。王小倩，你要是真被狗咬的话，赶紧去打一针狂犬疫苗针。不，一针不行啊，狂犬疫苗一次得打四针，连打一个月。不用不用，真不用。大虎子啊，我没被狗咬，你瞅着啊，看着啊，我啥事没有，看我还能大笑呢，看着看着，看我可精神了，一点事没有，看我是不是挺精神的？你看我啥事没有，我啥事都没有，真的。哎呀。